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仁善美中医的杨九贤医师，今天来为大家解答一些常见的关于咳嗽的问题。医师啊，我咳嗽需要吃药吗？其实大部分的咳嗽都会自愈，我们并不一定需要吃药。即使我们在坊间的药局买到的感冒药水或是咳嗽糖浆，大部分也只能缓解症状，并没办法针对病因做治疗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咳嗽了很久都没有好的话，还是要到医院与诊所找医师就诊，做诊断与评估哦。医师，为什么会咳嗽呢？其实啊，我们正常的人每天肺部以及气管都会分泌非常多的黏液，这些黏液可以帮助我们带走空气中的灰尘以及病菌，将它们排除。当我们身体生病的时候呢，这些黏液就会变得非常的浓稠，甚至会塞住，让我们的气管里面发炎，产生气管炎，这时候就会产生咳嗽哦。所以我们会形容咳嗽其实就像是身体的清道夫与护城河，把这些变得过浓的黏液，也就是痰咳出来。如果这些痰没有咳出来，除了会降低我们的肺活量，让我们觉得很喘之外，也会造成细菌与病毒滋生的温床，反而造成更严重的发炎与感染。那我们有什么疾病或是状况会导致咳嗽呢？最常见的当然就是像感冒、流感、梅浆菌、冠状病毒这些传染病，或是有些人有过敏体质，他的气喘也会造成咳嗽。有抽烟的人，因为慢性的发炎以及烟里面的焦油、尼古丁等物质，也会造成咳嗽。最后，最常被大家忽略的胃食道逆流，因为胃酸不断的灼伤我们的食道，也会导致喉头反射性的发炎与咳嗽。那中医是怎么看待咳嗽以及治疗的呢？中医会先针对咳嗽找出病因，是因为传染，或是过敏体质，或是环境的因素。接下来选用不同的治疗方式，例如增加免疫力，或是增加我们痰以及代谢废物的排除，减缓身体的发炎，缓解气管以及喉头的敏感等等这些方式来治疗咳嗽。常见的手段有中药、针灸，以及针对过敏体质的可以使用3伏贴与3-9贴。那我们咳嗽时有什么注意事项吗？第一个当然就是我们要勤洗手、戴口罩，保护好自己与他人。接下来要保持居家环境的通风以及保暖。再来就是我们吃的东西要避免生冷以及瓜果类寒凉的食物，尤其是一些糖分较多以及精致加工的食品，例如蛋糕、饼干以及各式的零食，都会让我们的痰变得更多更浓。烤、炸、辣这些刺激性的物品也要避免。有抽烟的人在咳嗽时要戒烟，让我们的气管不要那么的敏感。最后记得要保持良好的运动习惯，我们有强健的心肺功能，可以增加我们痰液的排除，并让身体的修复力增强，咳嗽也会比较快好哦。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